儿在哪儿的？哎，到真的，这个不然我儿不到。打过来。打过来。你要吃啊？来来来，对。妈妈在做裤腿儿，很演员了。哎呀，这买牲口为了简单，在半干吃好像就有点难，特别腿多味儿，半天都整不好。其实自从我说想养牲口以来，很多姐妹都表示不理解，连我妈都不能理解。我觉得我好端端为啥子要把自己搞弄累嘛？其实，从追求原因的话，可能就是我自力更生惯了吧，不喜欢靠到别人，感觉靠到别人没安全感的。我不晓得你们有没有这种感觉，就是自己没能力的时候，伸手问别人要钱，会觉得非常尴尬，不好意思说出口的，好像那种感觉就是，我就是这种人，所以说就只有自己裤底儿背。我想哈儿我滑起运都还来3本儿，一都一直上了，我5个月都还在上。虽然说那个时候不能做化妆嘛，然后就做了销售，要不是后面那一过世的话，可能我都要上到准备生然后才回来。所以说，这就是自力更生惯了呗，不喜欢求人，就自己裤底儿背，脱起袜儿都裤底儿，自己有点安逸身，嘎点儿。哎呀，这个窝上好好哦，这点会有个鸭窝儿。这次花个花儿呀，叫好了，妈花个。站着啊，哎呀！好了，快点，妈转好。哎呀，你把这弄过来，别弄黑白了。哎呦！哎呀，你也太重了吧！妈，你回来，我要把你嘛。哎呀，2、3天前了才回来。妈，今天回去早了嘛。哎呀，我给搞忘去了。妈，这弟弟睡车了，你爸我给搞嘛。他这子没睡车噻，红儿不睡，这回来路该睡车的。他这睡了嘛，我把来吃的时候给吞了。要得呀。这上次从马德那回来胡豆儿，今天我整个不一样吃饭。上回我整牛皮菜的时候，你们跟我说做牛皮菜整胡豆儿好吃，我今天这个到底好不好吃？妈妈，我要帮你剥嘛。我差不多够了，不剥了。那我要帮你烧火。猴子。周二就吃饭喽。我今天是这样，悄悄的，记得不记？记得不记噻。哎，他们的口头chuyện嘛，要不我把它破开。那外面我儿童来回来。哦，知道吧？快点。快点。这种个人有了，样子有了大点出去。他们两个吃了吧？我只觉得鸡要味鸡蛋我看一下来，
这样事儿特能当，能当。瓜瓜牛不算好吃吧？新式饭，是侄儿吃的。